照的很热，但是这会儿突然间下起了大暴雨。还好布丁和可乐都回来了，我已经给他俩擦干净了。我说要去还没去呢，刚把东西给收拾好。啊，我给他把脚弄出来。哎呀，阿姨这边淋的，本来是搭着棚子，现在都全收起来了。狗我都塌了，把狗吓一会儿，叫我去救狗的，结果棚子要塌了，我去给外边弄棚子。这个雨下的巨大。现在得搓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给你拿伞，我呢。算了，你也别拿伞了，赶紧弄弄，等会儿洗澡吧。我感觉它这也像人工降雨，刚才那不像是打雷，像是上天上打的炮，它这太旱了，所以才下这么大。我们把这个遮阳棚打矮一点，这样的话方便棚子排水，然后把我们这个遮阳布都后移。等会儿回去直接开热水洗个澡。我加水，水我关了，已经加满了。满了。嗯，我已经给它关上过了。还是稍稍当当吧，其实也没啥意义了，给你当。我给他俩才擦了一半儿。别过来，别上车，上车。好，你小心点啊。把使电关了。好，你拔掉了是吧？嗯，我有点慢，先上去。把它给关了。可乐下来，赶紧上去，上去。是因为我上来的时候差点没呲在到，给他吓的。你看那鞋被我划的，东倒西歪的，一片狼藉。好，布丁开始干饭了。布丁已经擦完了，这会儿已经下得很小了。看看回来的布丁，玩了一上午累瘫了，在这儿睡觉呢。